和秦明月吵架了，不是？你跟唐灿又怎么了？他说，说你什么了？他说我看不起他的职业，他还说如果我成了艺术家，他就高攀不上了。你肯定不是这样的人啊！对啊，我们多少年的朋友了，他还不了解我吗？朋友之间吵架的戏话不能当真。我去洗个澡，一会儿带你去吃冰淇淋。 我管不住我的脑子，我气死了！我都要，他怎么可以这么说我呢？他今天要是不跟我道歉，我今天晚上会爆炸。嗯，你，我觉得，我现在如果做一件事情的话，可以代替你想这件事。不可能，我今天晚上都过不去。那我试试。 你觉得有用吗？鸵鸟，你就埋在沙子里好好冷静一下。我去洗个澡，一会儿带你去吃冰淇淋。